当这道菜出来之后呢，大家都赞不绝口。这道菜啊，经过了1000多年，是北方年夜菜不可缺少的一部分。嗯，这个味道相当可以了。绝了，我带你吃遍中国各朝的美食，古代美食博大精深。今天这道美食是来自宋朝，大家呢又熟悉又陌生，听名字又很陌生，名为姜食。但是看成品呢，和现代有道美食非常接近，虽然接近呢，但是它的味道有所不同。这道菜啊，是宋代寒食节很受欢迎的一道菜，因为在古代寒食节当天呢是不可以生火的，那大家想吃肉怎么办呢？于是就创建出了这道菜。当这道菜出来之后呢，大家都赞不绝口。这道菜啊，经过了1000多年，一直流传到现在，而且现在这道菜呢也是家喻户晓的，是北方年夜菜不可缺少的一部分。能流传这么久啊，一定有它的过人之处。马上还原这道宋代名菜。姜食，网络上记载一些古菜啊，都是有偏差的，每次我都要跟古书去校正，我觉得古书记载是最正确的。咱们今天这道宋代名菜啊，其实材料很简单，比较常见的葱、姜、花椒、豆豉、盐、橘皮、猪蹄，没有，现在可以上锅了。现在啊，这道菜是半成品，我们需要放这一个晚上，明天继续做，味道如何呢？明天揭晓。现在已经第二家了，我们继续下一步。
这道宋代名菜姜豉呢和现代的什么菜接近呢？大家一看就已经有了答案。老规矩，在品尝之前先喝一碗清水。现在细了，这味道相当可以了，豆豉的香味非常的浓郁，一下嘴里这个香气就出来了。然后呢，它的口感非常弹牙，这个菜配酒绝了。这道菜呢，和现在的皮冻啊、猪头焖着、肘花这一系列这种菜吧，其实做法在配料方面啊，区别是很大的。因为咱们现在去做那些菜呢，放很多种香料，很多种香料啊，就导致了，把那个味道会做得很浓。但是在就是咱们这个姜豉呢，它里面放的料非常单一。还有咱们做料汁的时候，它只是用了豆豉跟姜啊，把这个香味炒出淋到上面了。但是现在做料呢，会酱油啊、糖啊、各种麻椒啊、芝麻呀、反正是一系列一大堆料，做完之后往上一浇，这是料汁。因为我觉得我个人感觉，就这个姜豉，它的味道吃起来会更浓郁一些，就是有那个肉的味道，就有这个我们叫冻啊，肉冻的味道，就是没有被更多香料去盖住，我感觉这也更好吃。咱们现在对这个宋代名菜姜豉做个评价，整体来说它的味道和口感都没有让我失望，我感觉倒是有点小惊艳啊。因为在做之前其实我已经预料它的味道，它的味道不会差的，但是在我预料当中比我想象的还要更好一些啊。因为它在制作的过程中，它这个橘皮啊完全把它的腻给冲淡了，有淡淡的橘香味啊。这道菜的料汁做法比较简单，但是绝对是这道菜的一个灵魂，吃第一口就想吃第二口。据记载，北魏时期有一道名菜，没想到做完的成品竟然是……下集揭晓，记得过来看。现在拍完了，你去忙你的吧。刚刚啊，我朋友说了，他说他喜欢吃姜的味道。那好，我就跟他分一下这个姜的味道。这姜，这是他的，这是我的。嗯，那是他的，那是我的。